我常寻思，我的人生倘若没有遗憾，檐下的蝉鸣声传入我耳中，会纯粹只是昆虫烦人的噪音。深秋的落叶在我眼里会只不过是个不足为奇的自然现象。也就是因为生命中有遗憾，我才可以在攘来细往的人潮里期待个久违的背影忽然出现，把没来得及说的话说完。我才可以在一个闲暇休憩的星期天里独自静静坐着，将回忆的一片片碎粒慢慢品成某人的脸庞，把他想念一遍。遗憾确实是折磨人的东西，但也是赋予生命更多色彩的颜料。